台湾话赌博应该安怎讲？安怎写？跋筊内容是从教育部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赌博，以金钱下注来决胜负的游戏。若有人跋筊了家伙，无人跋筊好起来。只有人赌博把家产赌掉，没有人因赌博而致富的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